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刚仔。昨天晚上下了这个大暴雨，然后这些天呢，到处都在排水啊，排水量非常的大。然后我们在这个排水的这个流水沟里面去找一下，看有没有这个大河。哦，有只龙虾，有只龙虾进来了。抓到！先放桶头。哦，这有只。哎，跑哪儿去啊？哦，这里面好多！我的天，好几个。这有一只小的，太小了。要夹我，好痛！哇，终于来只大的了！哇，这里有一只，哈哈，好爽！哦，又摸到了！哇哈哈！哇塞，好过瘾！没错。哦，这，哦。好爽啊！哇，空的，好大！啊，希望它流到我的背兜里面去了。主要是把这个水分流到背兜里面去。千万别跑到了。现在还有一条鲫鱼，哎，哇，有只龙虾都跑掉了。啊，抓到了！哇，好痛！哇，遭夹了！好痛！太过瘾了，竟然被我们发现了！哦，这是背兜边上有一只，哎，好爽，太爽了！幸好那背兜还暖起的。哇，好多！没看见一只。咋个抓到呢？哈，这半天快，哈，咋个抓到呢？好过瘾！哦，在那个流水的地方，流开的土，看到没得？流水的地方，我们用最快的速度就把它抓到。哇，这里有只，先到这只。哇，这个好大！哈哈！哇塞！啊，一会儿就加了那么多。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战果哈。哦，这起码有1斤多。啊，1斤多。1斤多的龙虾。全是在流水沟里面捡的哈。